酸水晶来干嘛的哦？它的水，它就烟雾消毒用的。好，我们在定义一家理想中的专业宠物沙龙应该长什么样子。所以做这件事情，然后把符合这个概念的厂商找来一起参展。那这里面呢，包含了几个业者哈，贝特爱医师是日本的业者，对不起，它是日本的品牌。然后我们现场的 SPA 机就 SPA Machine 牛奶浴机跟碳酸泉机，也是日本的厂商。我们现场有3个日本人在现场介绍，他很厉害，他会讲中文。好，然后呢还有什么哈？还有马来西亚的品牌喜记好的喜记，然后这个 SPA 哈，中国的协会，中国国际自然疗法协会，他的创办人是香港人，他老婆台湾人。现在2夫妻他都还在摊位上面在介绍他的商品，也就是说，我们把这些符合这些概念的厂商一起找进来，然后组成这个特展。那再来就是说，各位看我等下给大家名片哦，我是台湾宠物创业协会的理事长，这边最后功底哈，就是我未来到年底之前会举办的讲座。然后我们在展览的4天里面呢，都有论坛哦，像今天就是请全国管理顾问公司，就是我刚刚讲全国动物医院有20家嘛，他们的关系企业到全国管理顾问公司，请他的副总来讲台加两岸哦，培育宠物人才的差异在哪边哦？他们那边的医师哈，他们的医师啊，拿到证书以后，每年还要再教育。也就是说，他如果没有拿到足够的再教育学位的话，他的执照被取消。跟他没有拿到就拿到了。每年中国相关的课程超过1000场次，台湾呢1年20场，不会超过30场啦。那像今天陈俊文老师不是在高中一名高中举办找日本的金子信一大师来，对不对？今年其实业界就还蛮活络的，蛮多人办这样子的讲习啊，以往真的是很少。跟中国那边就很夸张哦，1年1000场哦。因为早上这个孙部长他演讲，我有听过，他坐在旁边听。然后从长春在上海办的活动，他从长春坐11个小时的车子来听。台湾可能是到高雄的话是4、5个小时，肯定会说有没有高铁，不然我不去。这个学习精神真的差很多啦。好，然后我就今天是请那个全国管理顾问公司的孙副总。顺便一提，我在中国的演讲的教育训练的合约就是经济就是签给那个全国管理顾问公司。那明天是什么？明天我们找了台北海洋技术学院的，它是全台湾第一个设立宠物美容学程的那个大专院校。我们找他的老师，创系的副系主任，找他来在现场跟大家谈说，因为他6月11号也有去开会，开的就是说我刚刚讲那个丙级技术师的术科到底怎么考试。他明天到现场来跟大家分享说，跟协会有什么差别？他自己在明天的协会拿到C级的证照，他去考过。他现在又有参加，就是又有参加政府这个丙级技术师的这个咨询嘛，这个讨论。所以他明天到现场来跟大家讲差别在哪边。然后第3天就是我，我要跟大家分享说，宠物美容这个产业怎样升级啊？我简单的说了这个行业最大的竞争对手不是那个减300，对不起，不是那种洗300、200、100的啦，不是啦。最大的问题是事主根本就不带出来洗，你连49块都赚不到。为什么他不带出来洗？因为他觉得每家都差不多一样烂。所以我在教大家，我在跟大家讲怎么样子。我的重点怎样把我们现在叫宠物美容产业，对不对？讲难听一点剃光的那一种叫做宠物清洁产业。清洁跟美容是2码子事哦。你们家巷子里面的家庭理发100块的，比较像清洁产业。曼都像，然后名流可能就是说稍微有一点规模的，对不起我讲男生好了啦，巷子里面家庭理发减100块的那个叫清洁产业嘛，男士理发减200、300的可能叫美容产业了，对不对？我们现在叫美容产业，对不对？怎么样子把它变成美丽产业，或者是健康产业，这个行业才有未来。所以我第3天礼拜天我在现场跟大家谈的是这个，然后我上个月去马来西亚演讲，谈的也是这个东西啦。好，我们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
目前为止有什么问题？请大家尽量问问题哈。老师，像我们在比较都会区，可能就有一些像您刚讲的精油、按摩、芳疗、宠物芳疗那些。是。那我们这个台北呢，这样的市场大概在台湾是分布在哪几个县市？都会区哦，我应该这样讲啦哈。如果你要做，应该我先讲第一件事情哈。台湾319个乡镇市，每个地方都有人开 Benz， 每个地方都有有钱人，是你怎么样去把它挖出来？哦，所以不见得说乡下地方就没有市场，不见得，不见得。那乡下地方还是有人开 Benz 啊。哦，只是说不是每个乡镇都有 Benz 的展售处嘛。你在开业的评估就是这样子，如果每个地方都有人爱漂亮，一定都有。可是如果消费者的数量不够多的时候，你就不能在那边开。就像 Benz， 它不会319个乡镇市都去开展售中心嘛，因为它不划算。好，所以当然大部分还会集中在六都啦，集中在六都。可是比方说台中好了，海线有几个很重要的，海线有几个重要的乡镇，譬如说沙鹿，它是一个很重要的，在海线来讲，它是一个重要的。好，那我们讲新竹啊，除了新竹市以外，如果新竹县哪一个，就是说，除了竹北以外，我的意思是说，竹东其实蛮重要的哦，可能琼林或者可能哪边的会去那边消费，我想类似这样，就是说有几个就是说可能这邻近的乡镇啊，他们集中到，对不对？这几个乡镇的中心。那个地方就可以开，好，当然还是以六都为主了，好，还是以六都为主，好，谢谢。你刚刚是问精致的美容服务，对不对？对不起啊，以六都为主的原因有2个，第一个，大家觉得是什么？人口。第一个消费能力够强，第二个是人口数够多。没有人口数不够多的话，当然就没有市场。所以建议先从六都开始。如果做精致的，那竹北其实很适合因为有很多新贵嘛民国97年，对不起，我太久没有去更新了民国97年，全台湾的平均家户收入第一名新竹市，第二名才是台北市可是可支配所得的话，第1名台北市，第2名才是新竹市。它是用人口去算的吗？这个跟人口数会有关系，因为是平均家户收入嘛应该这样讲，好，我用数字来回答好了。刚刚老师在问说，如果我要做精致的收费高的在哪里做嘛人口多，然后平均收入，然后收入高的嘛，那我怎么知道他收入高不高？你到行政院主计处的官网就可以查得到，它都会有平均家户收入，还有可支配所得的那个的调查都会有。然后譬如说台北市、新竹市，彰化县，不会有彰化市它就是县跟市。嘉义市、新竹市是不是直辖市？对不起，省辖市。虽然现在废省了然后譬如说六都，它就是会有这一些，它不会有什么它不会有鹿港镇它会有那个彰化县。你去看一下，你就可以知道说哪个地方是有消费能力的。然后上面一定会有人口，一定会有人口数。那如果像台北市的话，是不是有11个行政区？它会有11个行政区的人口数、可支配所得、平均家户收入。大家猜看，台北市第1名是谁？哪个区？大安我讲民国77年，现在应该也差不多了人口数最多，平均家户收入最高，然后可支配所得最多，所以大家就知道往哪个地方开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你的问题？那还有你要做精致的美容，有几个条件？第一个，大家猜看第一个条件是什么？精致美容。我刚讲的项目吗？还是？假设这样子我跟刚刚讲的举的那个例子，东区的业者一样洗澡，红贵宾洗澡600，剪毛1200起跳，包月2000起跳。你觉得，如果你要收到这样的价格，第一个关键是什么？没有错，
第一个关键是装潢，也就是说你一定要好的装潢。第一个好的地点这个毋庸置疑的，好的地点，好的装潢，对不对？再来呢，好的技术一定要嘛，好的服务，对不对？猜看还要好的什么？产品。也算，因为这些精致的服务我刚刚讲，比如说敷泥啊，还是说精油，这个当然好的产品，这其实这个手册上面的这些厂商，他们的那些东西我会用的哈。我跟陈金勇老师就这样认识的哈。他的产品真的是很好，就是说他很容易操作。还有什么？客户。不是客户，我想说你这家店要具备什么条件？比如说刚刚讲的好的地点嘛，对不对？好的装潢，好的服务，对不对？然后好的技术，好的产品，还有什么？好的设备也算，对，比如我们刚刚讲的 SPA 机，或者是牛奶浴机，还有什么？好的什么？关键是后面那两个，我告诉大家，关键是后面那两个，绝对不是前面这一些。行销很重要，可是不是后面这两个，对的，行销也很重要。但这样的店都是小店，大店很难做到精致，所以小店没有什么行销的资源。当然现在有 FB 的话会有帮助了但没有办法花大钱，所以好的行销是没有错，没有错。设施刚就跟好的设备差不多，跟好的装潢差不多。那另外两个最关键的因素，好的什么？你刚刚说好的美容师，对不对？好的美容师基本上它算在好的技术里面。特色。这时间关系了对不起，本来今天应该是1点到4点半，可是我展览的关系，所以我就跟老师改成1点半到5点。可是我们可能4点之前要结束，为什么？因为风太大，各位有的从他们要到外地。可能住比较远。没有关系，就是我们随时保持联络另外两个东西最关键的大部分这两件事情都，我想宠物美容没有几家这2年做得好的一个是什么好的口才，技术是需要包装的，就是我很会讲，我很会介绍，让你相信说我帮你捡那一只狗拿1000的是刚好，甚至很便宜，我是不是很会讲？技术是需要包装的，透过口才包装嘛。怎么包装？我告诉你说，你花这个钱是值得，包月2400，就是洗4次而已太划算了。让你觉得是觉得是值得的这个是所有的美容师的弱项，所有99.9%美容师的弱项就是他不会讲。所以刚刚讲说好的美容师，我只把它归类在说他的技术是好的，他口才不行，大部分都不行。第一个是什么？好的人员形象。各位想一下你去做 SPA， 你去按摩，我讲是花大钱的那一种做的人跟介绍的人不一样，都不一样。为什么？他做的人就不会讲嘛，他做的那个样子就不喜欢嘛。可是讲的那个人是不是很会讲？然后那个口气、声音就是好听，语调就是听起来就舒服，声音是甜甜的，对不对？甜的不腻然后那个语调就让你舒服那样子就是好看。然后你听他这样，你就愿意花钱嘛？但他的也不是，完全不是。所以做精致美容最难的，其实是我刚刚讲到的2件事情：好的口才，还有好的那个样子。但美容师做不到，所以你要另外找人来做这件事情。我最近一直在跟同学讲这件事情，要找人来做这件事情，介绍这件事情，样子好看又很会讲。然后他说要给多少薪水？我说就给大概2万4、2万5。他说那我扣你，我说是其他的就要靠奖金你给他2万4、5吧，但他约大概可以到4万，其他1万5是靠奖金来的。他说那我扣你，羊毛出在羊身上不是吗？对吧？但现在是现在业界状况说他们打价格战嘛，老板也苦哈哈嘛，所以他也没有办法给美容师好的薪水然后大家一起向下沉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行业很堆砌。所以我现在在做的事情是说，不打价格战这件事情，我现在在业界做的是这件事情所以我在就希望各位也拜托各位老师尽量传播这个观念就是说就是说我们刚刚讲要收好的价格，要收好的价格。第一个，好的地点，好的装潢，好的技术，好的设备，对不对？设备设施，好的服务，
这一项好的行销这些以外，最重要的两件事情是好的口才，好的人员形象。事主才买单的，你自己想一下，你去做 SPA 去花大钱的时候，我告诉你，服务你的跟那个谈的都跟介绍的都不一样。可是您刚刚讲那个好的口才，应该是算在服务里面。不是，不算。我讲一下服务，我现在帮客人写服务流程哦，没有服务流程哦。客人只要接近你就是最远3公尺以内，你就要45度鞠躬，双手交叉置于下腹前方，45度鞠躬，然后用轻快活泼的语调，上来的尾音说：“你好，欢迎光临。”我刚语调是不是轻快活泼？然后你好，欢迎光临是上来的尾音，对不对？再来，客人带狗狗来，如果他是抱在手上或者放在提笼的，这只狗狗就绝对不能落地。你不用担心的，它一定是小型犬啦，波浪9那个黄金这样抱进来，对不对？好，如果是大型狗的话，你就要蹲下来，视线跟狗狗的视线是一样，不管狗狗站着还是，不管它是这样子还是这样子，你蹲下来，大型狗差不多嘛，是不是你的视线跟它是平行的，对不对？就像有的卖童装的店，他会要求店员跟小朋友讲话要蹲下来，视线跟他平行对不对？再来，熟客，客人是不是可能从门口一进来狗就放了嘛，对不对？狗就冲过来了，然后呢，你就要蹲下来，然后顺势跪着跟狗狗玩5分钟。我告诉大家我4月去日本，在日本百货公司里面的宠物店叫 Green， 绿色那个 Green Dog， 不夸张。我讲它那个美容室大概就这么大10几个美容室，窗外风景超漂亮的樱花。各位你到我的你就到我的那个社团就看得到了真的我在那边看看他们怎么接待的美容师出来，他就狗狗一直在柴犬，而且对方是柴犬然后美容师就从柜台走出来，然后就跪下来。你愿不愿意？你想主人怎么看这件事情？你跪下来，主人怎么看这件事情？你很喜欢我的狗，你很重视我。是啊，或者我写的 SOP 是这样的嘛那是服务嘛再来，如果客人从来没有来过我们这家店，对不对？假设这家店有3个人，对不对？你是客人没有来过，我会说小姐对不起，我会不会耽误你5分钟？你赶不赶时间？你说我 OK 啦，好，请等一下。那美容室通通请出来，但要很快，我们动作要很快，我可能只是打个手势，他2个就知道了。把手的工作全部停下来，狗猫都要放回去笼子里面，对不对？出来以后，那我们就是都要别名牌，然后我要说，小姐我给你介绍，我叫张玉成，然后我是 B 级美容师，我做这个行业已经做7年了，然后他是谁？他是 A，他是 B 级美容师，他做这个行业做5年，然后他是 C， 他是 C， 他是，比如他是甲，他是乙，他是7级美容师，他做这个行业做3年了那我们都是因为很爱狗猫，我们才来做这一行的，所以你放心把你的宝贝交给我们，有没有差别？显示说专业。这个叫服务因为如果各位有研究过服务业行销管理的话，服务业管理它最难什么？因为服务是无形的，所以你怎么让它有形化？因为客人不会从头到尾这样看我怎么对待他嘛，他不会从头看到尾，所以他客人真的很懂技术嘛，他不懂。所以我是不是让他有形化？我的有形化就是说我来介绍我们这个团队让你认识，你不用害怕，你放心把小孩交给我。我问你，在各位接触过的所有的美容院有没有人这样做？没有。可是我问大家这样做有没有差别？一定有差别。好，我们看到 Green Dog 很有趣，我比较幸运，我们那一天就是一团20几个人，我跟另外2个比较幸运，他们的社长，那一家店的社长把我们带到美容室里面，可他只让我们只要是美容室在这里进去好了，他只让我们到这边，不让我们进去了这边他放了一个一个大概这么大的、这么宽，简单的说大概4块瓷砖的大小一个台子有很漂亮的布景。你知道在干什么吗？狗狗喜欢做造型，做完以后就放在那个布景前面拍照，重不重要？这些很重要，这些真的很重要。所以这个叫做好的服务。我刚刚讲的好的服务讲的是这个就是你要想尽办法让它有形化。好，再来
我刚不是说我的老东家叫做这个有3个品牌，对不对？凯朵、猫狗队长跟宠物公园嘛，凯朵是比较精致的嘛，哈。然后我跟他说哈，你用什么？我那时候，假设我们用这个洗剂好了，用 A 洗剂好了，用 A 洗剂，它是很棒的洗剂，好。然后我说啊，你店里面一定要放 A 洗剂，货架上一定要放 A 洗剂。美容师一定是放大桶的，对不对？大桶是不是比较便宜？平折算下来，我说门市一定要放小瓶的。他说那个那么贵不好卖，我说不管就是要放。为什么？因为我们在跟客人介绍说我用什么洗剂，对不对？我那时候就2个规定嘛，第一个一定要放小瓶的洗剂，对不对？跟客人讲说，比如说球球，假如你的宠物叫球球好了，我说球球姐姐，我跟你报告，我们家的洗剂都这个，你看哦，这个才400 ml 而已，卖800块。球球我们就用这种洗剂帮它洗澡，你觉得呢？有没有差别？另外一件事情是什么？而且他叫他球球姐，不是你妈。年纪就叫姐姐啊，对不对？年纪大还叫妈妈嘛，哈。第一个就是说，我们要那时候2个规定嘛，第一个就是说你要跟他讲洗剂，好，洗剂是用什么东西洗，好，然后我们还有规定什么？我想最近写的 SOP 啊，我们还规定说，在跟狗狗带来的时候，你要跟它玩5分钟，玩5分钟。猫的话不用了，狗狗要玩5分钟。好，再来，客人带走的时候，你要跟客人聊10分钟，而且这10分钟里面要夸奖他3次，可能夸奖说你这个人，你对你的宝贝真好，真有爱心。像你这个有爱心的人一定会有福报的。例如夸奖他，或者夸奖他的狗狗，你们家球球真的看起来就是冰雪聪明啊，它比人还有灵性。第3个可能是夸奖什么？球球姐姐，我跟你说，你帮球球买的这件衣服好漂亮，我们从来没有看过这么漂亮的衣服。人家夸奖他3次，我问你，如果你是4个有没有差别？这个才叫做好的服务吧。这个才叫做好的服务。那我刚刚不是讲说，我要跟他讲说，你看哦，这个400 ml 而已就要卖800块，你看我用这么好的东西帮你们球球洗，那客人有时候会半信半疑啊，是吗？定价不是都你定的吗？他就说真的吗？我说是的，因为啊，它是弱酸性，为什么要弱酸性呢？因为因为就是说，细菌在碱性的环境里面容易繁殖，所以为什么夏天比较容易有皮肤病？因为狗狗的皮肤的 pH 值大概8.2左右，可是夏天会因为温度湿度关系变成 pH 大概9左右，所以是不是更碱了？更碱，所以细菌容易繁殖嘛。各位老师有没有听过说，夏天的时候狗狗比较容易有皮肤病？为什么？就是这个原因，变碱了嘛，客人说原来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的洗剂是弱酸性，让它皮肤的 pH 值变成弱酸性，不适合细菌繁殖，所以它才不容易有皮肤病，对不对？合理吧？那客人多刁钻吗？客人说，我怎么知道？你说他 pH 值，他说弱酸性多少？说6.2到6.8左右。他说你说就算了。我说是的，所以我就从口袋不是口袋，胸前拿试纸，就是化学那试纸来，我试给你看，有没有差别？不，你凭什么跟他包月收3600？小金狗，你凭什么？对吧？这我讲的做生意是这样做法。可是各位老师，最冤枉的是说，你知道吗？大部分的来学美容的人，他是真的很爱狗猫的人，他很有爱心，他不太会讲话。我们刚不讲说这家店用品为主，或是美容为主，对不对？用品我们通常叫门市，门市跟美容师，对不对？我告诉大家门市很会讲话，但是他没有美容师爱狗爱猫。美容师不会讲话，可是他非常爱狗爱猫。你随便去问所有的美容师随便问，至少都养2只狗或者2只猫，或者狗加猫。如果他现在没有养狗或者养猫，因为刚死或者刚跑掉了，伤痛欲绝，真的啦。可是门市人员有一对是没有养狗猫的那这对我来讲我是不能接受，为什么？因为你自己都没有接触这些美容师那么爱狗，老师其实他们自己有养狗猫，门市如果自己有养狗猫，当然对他销售有帮助。但是我说我不能接受的部分是说，美容师那么爱狗爱猫来做这一行，美容师的环境是很差的很少像我这样干净的，好不好？小
通风差，我永远都没有办法理解为什么通风那么差。我问老板，老板说，因为这样冷气抽出去里面就不凉。说是吗？我说我不这样认为，一定有方法啊。我的意思是说，美容室里面是不是空气不好？对不对？再来冬天太冷，夏天呢只要一开，只要扫水机一开还是烘箱一开还是只要烘箱或是那个大水一开，里面就变热。再来呢，因为狗毛比人的头发轻，所以人的头发掉下来就掉地上，狗毛就飘来飘去，飘到你的眼睛、耳朵、鼻子里面。再来，大吹草、烘箱草、扫水机草，狗叫更吵，它叫一整天都不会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对吧？再来呢，你可能会被传染皮肤病、传染跳蚤。再来呢，狗会咬你，猫会抓你。我的意思是说，这么差的环境，如果不是很爱狗的人，他根本不会，就我领揍而已啦。可是他得到的待遇是什么？不好的待遇，对我来讲是没有办法接受，我就不应该是这样的。他们这么有爱心，怎么得到的下场这样子？然后再来做个3、5年，做个7、8年，因为职业伤害被迫离开职场，从别的行业开始重新来过，又要1、2万开始，2、3万开始，我觉得不合理，这一点都不合理。所以我想要帮他们做一些事情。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应该要多教美容师销售或者是沟通这件事情。我觉得，但没有关系，这个是我先跟大家分享这一些，有没有什么问题？要去洗手，时间几集我们就时间有些我们就不下课有没有要去洗手间的就自己去然后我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要不要问问题？请大家尽量问。请问你这边的那个课程地点是在都固定还是？对，好，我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全部都在淡海，新北市淡海淡水淡水的台北航技术学院，通通在那边。然后我看一下除了我在这边承诺各位老师除了7月30号你一定要自己花钱以外，除了7月30号你一定要自己花钱以外，3000门票3000，因为他从日本找老师来包食宿机票，他成本很高除了7月30号这一场以外今年年底之前所有的课程只要现场的各位老师来，你就到现场找我，都会再找我免费。现场就各位老师你来，你说我要带朋友带同学去可不可以？一句话通通免费。跟你私下跟我讲你要跟我确认，我应该都会在，可你要跟我确认我在不在好不好？不然不在的话，万一真的有事，那就危就大了我再讲一次各位老师，除了7月30号这一堂课，他要3000，因为那个主办那个真的，所以我没有办法决定。以外，其他的，其实今年年底就你看这些课程他在台北航技术学院举办如果你想去，你就天天打电话给我，不管你要带几个人去反正你也不可能带几10个人你要带几个同学、老师、朋友去，你要去都免费。然后我会在场，你到那边就找我就好，我就带你进去，好不好？这样可以吗？可以啊，真的那个，因为我们另外一个主办单位叫3文鱼嘛，他可能会恨死我，没关系，我自己再跟他协调。好。12月23号是当校外生吗？他如果要去有公车或者是？他在淡水就搭捷运搭到淡水捷运站，然后淡水捷运站有公车搭到校门口，其实是很方便大家听到淡水都可以，然后顺便就下课就去淡水玩一玩。是。另外想请问一下，因为是不是因为是下半年，所以只有那个从2部曲开始，没有前面的？不是，因为2部曲是这样子那个首部曲是我讲的，因为已经过了我就没有写上去了首部曲是我讲的，我刚不是首部曲，因为我刚不是有说我讲美容学校，我讲创业跟客诉客诉我也有经验非常丰富啦。然后所以老师之后还会在外面再讲类似的题目。那个3部曲是这样子我从大圆，我只跟大家讲大方向。譬如说，第一时间先道歉再说，道歉没有代表你错，可是不管你要先道歉，先处理心情再处理事情。譬如说，客诉的3大原则，第一个掌握时效，第2个展现诚意，第3个追踪关系。
我讲大原则，我举一些惨痛的案例告诉大家。这首部曲对不对？二部曲是什么？7月15号那个二部曲就屌了。我找医师来，好，找医师来，他告诉你可能会，就是说你大概看看他皮肤什么状况，你大概就知道不要洗了啦，洗会出问题。或者是说你万一不查，洗了以后发生什么问题怎么办？万一检查你怎么办？好，万一中暑怎么办？他教你一些方法，这个是不是一样可以预防客诉？对不对？预防意外发生嘛，哈。那3部曲的时候，他讲的是说，因为老师他讲的是怎么样去跟客人比较细部的，你的沟通话术什么比较细部的。我觉得3个老师讲的都不一，切入的角度都不一样。主要是您讲的部分，主要是讲的案例是说，很多东西其实在第一时间如果没有做，后面不会有后续的。对，第一时间的第一个道歉就有价值啦，后面100个道歉也没有用。然后我就会讲业界因为发生什么事情10万，因为发生什么事情3万，因为发生什么事情30万，为什么会发生？然后你要怎么样预防？要小心什么事情？譬如说你要帮他譬如说。有老东家猫来洗澡回去尾巴少一截，不是毛是尾巴，这个很夸张啦，它是这样的假设这样子的假设这个就是尾巴，这屁屁好了，尾巴肉长到这边是毛你要剪的时候不能用肉眼判断嘛，美容师说好像毛，他觉得毛好像是这样子，一剪是不是剪到尾巴了？他应该手要去摸到大概这样，因为他有没有可能，就是因为每次猫的毛、尾巴的毛长短不一样嘛，他认为说应该是这样子，可万一只有这样的时候，你剪这样是不是剪到尾巴了？耳朵很容易剪伤，耳朵有毛的话也很容易剪，因为狗猫跟人不一样嘛，它也是一样，它看到毛这么长，认为说应该剪这样应该没有问题，错，剪到就剪到耳朵了，这就很夸张，就只是你要多做一个动作不就得了吗？那我就讲说，我说你多这样的动作会死吗？再来，美容桌，你知道最常发生2件事情嘛，死在烘箱里面嘛，烘箱又名夺魂香，对不对？再来就美容桌上面掉下来，所有的老师一定都会教学生在美容桌上面一定要上绳子。